黑框眼镜搭配招牌皮外套，仔细看这五官和神韵，猜得出他是谁吗？和本尊比一比，相似度百分百，就是那个男人没错。What's your question? Does he look like you? The nose is exactly like mine.躲在 1.3 倍的人形气球后面受访，流露出俏皮一面。这是广达董事长林百里送给黄仁勋的特制礼物 ，Q 版气球超吸睛，制作过程独家曝光。鼻子、眼睛，哇！耗时12小时，不断修改比例才完工。参考范本是这张广达提供的 AI 生成图，设计师靠这张图再多点想象力折出身体形状。妻子则负责头发和脸部表情，成品和 AI 图比一比，五官细节和神情都像等比例输出。因为最近我一直在刷他的影片，对，所以燕南他已经成为我最熟悉的陌生人了。我就是去预测说，他可能站在店家旁边，他的身高可能大概是多少，这样子去进行一个目测判断。因为这些数据其实我翻到好像网络上是找不到的。富豪的身高体重当然是秘密，广达还要求皮衣要逼真到会反光，眼镜要够立体。想到一个方法，就是我黑色外层有套一层透明的气球，然后让它的反光程度跟原本的黑色有点落差，特别用 L 加，然后搭配一些铁丝条去凹出这个眼镜的形状，因为这眼镜毕竟不可能买一个现成的，然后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最困难的地方。就像变魔术一样，用气球折出各种名人的 Q 版人形，这回挑战三兆男黄仁勋作品大成功，也难怪 Alan 兴奋，这是他和黄仁勋距离最近的一次。就在想，我是不是有机会可以跟他有一点关系了？对，所以是非常非常兴奋的。东森财经新闻，中午君简玉琪台北报道。